拍多长时间？一直拍吧。它这个速度跟你前面那个速度应该是可以匹配的，是吧？每分钟0.6米。对，可以调一米。还挺慢的4分钟吧，3分钟。1秒才1毫米，1厘米。快可以3分钟左右。3分钟洗一片吧，有点慢。那你连起来就不一样了。我们可以到这可以在速度再调再优化嘛。速度快点可以连续放，它出第一块、第二块就跟着出来了。其实完全可以的，你看你这个完全可以跟得上的。这个里面可以放3块、4块。毕竟那么长，而且干净。录到这儿就行了吧？怎么样？反面，看看反面效果。这里啊，这里可以开的。那么大刷要刷半天。你在哪是已经没有刷了。反光一下。香吗？可以。